一直在旁边。Hi Pets，Hello， 先跟我们所有的媒体朋友们打个招呼。各位那个媒体的大哥大姐们，然后各位嘉宾，还有所有帮助魏如云的工作伙伴们，哇，你们好，我是曾佩慈。哇塞，从一幕里头走出来。四月姐哦，说好的。每个人看到现在都是四月姐，而且我每个礼拜都跟他说，四月不要哭了，一哭我就跟着哭。今天要笑，今天很多人都会笑容，对不对？当然第一件事情看到了，我们是同年同个年份生的，但是在其实他对我来说是一个很特别跟重要的存在。除了星光战友以外，有一段时间他在我的那个 LINE 上面的称呼是阿布。对，阿布。对，因为在脸书上的身份也是。他真的是很在我这样一路上是不于公于私都是我的有如母亲般陪伴跟指导我的角色。所以酷一个角色，我就有种颠倒过来的感觉。为什么会叫？为什么觉得他像妈妈？大家不要看他，就是你看头发这样 QQ 的，为什么？但他其实是很有智慧的女人哦。只是他也是一个反差很大。我一直以来都觉得他很有智慧哦。我呢不是这样看啦，没有，因为在星光二班的群组里面有几个就是出名的，可以跟傻子沾上边，就是我。另外一个就是他。对，再来就是梁文音或者是林佩瑶之类的，那都是你说的。你看，我们把话都交给他，他应该无法否认。但是不要以为好像一直以来就是给人的形象感觉好像大而化之，反而他会是有妈妈的一面。讲个比喻啊，他怎么样念你、唠叨你、带盏明灯，就是一条明路。有时候就是曾经年轻不懂事嘛，然后我们几个人，我 Q 还有吴秉洛，还有林佩瑶，我们那时候可能好像这四个人里面应该不止一个人失恋就对了，于是就组成了一个失恋阵线联盟吗？你几年？我那天好像大家就是，反正就是我记得就是发起这个活动的人是林佩瑶，然后大家就约，然后我们这四个人就是刚好在那个时间聚在一起，然后有心事，对，也有空，对，然后就去，然后我们就说就是要去夜店玩。对，夜店要去喝酒，特地跑去，因为我们平常是不去夜店，也不去酒吧，平常真的还好，就是去唱歌这样。第几趟去到的夜店？是当天第一趟就吃完饭才去的，对，吃完饭才去夜店。看来压力很大，真的压力很大。对，最后就剩下吴秉洛要清醒是正常的，我们本来就跟他说你今天不可以喝醉。对，还有，然后后来他也是很负责任的，就是清醒的那一位。清醒的那一位。然后我跟林佩瑶后来好像被接走了。对。然后我就在路上就说我要打电话给我的前男友谁谁谁谁，啊，就是太伤心了。刚刚他是自己消音名字，什么连名带姓的没有讲。没有名字啊，没有名字叫做前男友，都忘记哪一任了。然后呢，我就那时候已经就是在旋转了嘛，所以就拿起手机，然后他就在旁边说：“你不要打给他，你干嘛打给他？你现在打给他有什么用？”然后就对，我怎样。后来我还是坚持拨通了电话，然后把电话放到耳边，这时候就有一只手这样，就是。电话给我，抽过，然后因为已经接通，他说他喝醉了，他打错了，啪就把电话挂掉，超帅，好 man 哦！我还说你怎么就是真的好 man 哦，哇，这就是。但也就他可以这样对我做这件事情，其他人不够熟是不行不行的哦。但那我也要问问看 Q， 这个时候如此深爱着前男友的人，你会怎么样去？我深爱着前男友，他都已经变成前男友了，就是。他已经变成前男友，就代表是他是以前的人，对，所以就是要 move on。那以前的人就让他去过他以前的生活就好。其实魏如云真的可以开课，可以吗？我真的强烈建议他开个这个阿布可以开附带，比如说谁买专辑可以上他一分钟的讲堂，哎，一分钟有点不够，这个才买十张啊，这个不错，以后可以考虑，对不对？在粉丝团里头可以做一个这样的小，我真的觉得可以，对啊，他可以。所以你看，这就是验证了，就像刚刚佩子也特别讲到，不够熟的人不能抓走你的手机，这就代表你们两个人私底下的感情是真的很好，真的很好。平常也是在繁忙的工作的时间当中，也是很常碰到面吗？还是有的时候会在工作的场合突然巧遇这样？我们很常在同一家衣服店啊，对，巧遇，在看上同样的款式。哇塞，真的，对，就是喜爱的审美的观是差不多的，喜爱的东西品味是一样的。虽然我们身高差那么多，但哎奇怪，我们两个都会看到对。然后那个女明星不是踏中山吗？对，可是我们两个都是没关系，没有，我听大家说，
全世界只有你可以给我穿衫。哇塞！所以今天佩斯的这件也你也可以。这个是真的是默契哦。哦，他吗？对啊，蓝色都有，同样都有蓝色，这样也感觉就对啊，完完全全就是有一点点那种撞色的感觉，撞色系的味道。对，手阿姨手出来，我已经一只手就可以把它扛起来了。扛起来了，嗯，现在都一切都是没有什么难得倒你的部分就对了。哭的时候，哎，但是如果说，哎，我们刚刚回到重点了，因为我们现在要讲到《深爱着》这支 MV， 对，连 MV 你们两个人都可以差一点点有客串演出，对不对？所以这真的是太巧合了，真的是太幽默了。因为我最近在拍新的戏，就是小弟老师监制的戏，然后那部戏就是常常会有一些很像警匪片的场景，于是我就选择了对要很空旷的，然后车子最好不要太多，所以就选了淡水的一个不知道什么路，反正不是老街那种。后来拍一拍前面，因为那边都在塞车嘛。对，反正就是很里面非常空。那天我们其实从早上拍到下午了，然后在那边追车啊、打斗之类的，已经很累了。然后最怕的就是没有时间。天色变暗这种事情，所以大概在下午两三点的时候呢，我们那时候看我们的场景，就是从远处开了一台也是拍戏的那种车，剧组车。对，然后整个剧组就说搞什么抢场地哦，然后我们对面很紧张，然后怎么办？这场地我们一定要先拍完，不然我们今天什么要霸住他。然后后来我们就刚好也是往旁边移了一点点，还跟他们协调说你们可不可以在这边，我们可不可以在那边？然后就听到远处传来一阵歌声。然后呢，就是他的歌嘛。可是我那时候完全不知道是谁，只觉得我就在那边听那个歌，什么哇，好青春哦，感觉是就是青春偶像少女的那种。然后我就看到有个人在草丛中那样旋转。那因为我没有戴眼镜，我也不知道是谁。其实超远的，其实有一段距离。然后我就总之但有一个重点就是他的歌一放出来啊，所有就是你们大家也知道，就是那种摄影组很多男生，他们就坐在地上在等的时候，头就同步这样。就是他是爱着的，他也唱，就可以跟着一起晃。然后我在旁边看说，哇，这么现实，我拍戏都没有这样。然后这歌也放出来，后来收工之后，我滑那个手机，看到他在大合照，我觉得这场景为什么那么眼熟？我就说你今天该不会在淡水的哪里哪里拍 MV 吧？他说对，然后那个就是他。然后我还跟他讲说，旁边那个剧组就是你们吗？他说就是我们。所以我说我差点去你们剧组的人旁边拿零食来吃。所以也不错，其实这有的时候也是可以稍微串一下。真的好扯，如果我知道是他，我就去演了，就会去演，我一定会去，就乱入就对了。对，以后记得不管去哪里，眼镜都要戴好。好可惜，所以这也代表着。对呀。我听到你的新歌，他也感觉得出来，这一次的曲风上面也有一些不一样的新的尝试嘛。在今天我们能够在这样子的一个记者会发表会当中，我抢先看到了自己的好朋友们，来站台，当然也要特别感谢佩斯。有没有什么话想要特别对佩斯说的？就是不要再乱打电话了。我现在长大，我长大了。对，我也觉得他的思想已经趋于成熟许多，就是已经不需要操那么多的心。然后非常谢谢他今天可以来，因为我觉得，是真正很好的朋友，看到彼此，然后我看到他，我就是真的安全感马上冲上来。然后也谢谢他，因为他还在拍戏，所以就是抽空来参加我的记者会，然后给我祝福。这个记者会讲到我犯泪啊，怎么回事？我哪有犯泪？我你看我眼睛，我刚才特别好，不要哭了，应思月。我想到过去那些就是。反正我只要失恋，我只要难过的时候，他永远都会在我旁边。对，就是真的真的很谢谢他。对，好棒的闺蜜的情谊哇，所以我们可以就是一辈子都这样，一定会，一定会。